震惊！曾经遍地震惊体、老司机人手一个的 UC 浏览器，现在已经沦落到要靠榜单排名来刷存在感了。如果不是看到年初 UC 浏览器公布的女神榜上，诸位的老婆刘亦菲艳压群芳夺冠，强得我都要快忘记 UC 浏览器的存在了。看着她20年前无限风光，再看现在变得默默无闻，震惊体为什么不管用了？哈喽，这是强仔，欢迎来到消失的系列。这一期我们就来聊一聊 UC 浏览器以及震惊体的诞生与消亡。和 QQ 刚出来的时候无人问津不同，UC 浏览器上线短短1-2年的时间，就成为了国内手机浏览器产品的绝对王者。能有这么强的表现主要归功于2个方面，一呢就是省流，二就是有大佬。UC 浏览器的崛起起源于2G 时代移动互联网的爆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经历过手机上网套餐1个月5元10兆或者是10元30兆的年代？那个时候流量又贵又不耐用，而且手机性能也不太行，屏幕又小，大多数都不支持触控，想加载个简单的网页都有可能会失败。有没有？于是当时大家都非常希望在手机上能有一个像电脑一样的流畅的浏览器，能够得心应手的在网上冲浪。UC 团队一看，这里边有活就一把抓住了这个痛点，以服务器端转码技术为抓手，让复杂的 HTML 页面的颗粒度对齐了适合手机的 WML 页面或者是 Web 页面。这样一来既节省流量又丰富了内容。UC 浏览器的出现让用户几乎可以访问所有网站，体验大幅度提升。而且它还能把网页体积压缩到原来的5%到20%，还自带网页广告屏蔽功能。于是 UC 不仅让用户用更少的流量浏览了高清无码的大图，而且它还支持 Java 版本能够安装在功能机上面。UC 的这个策略让它迅速占领了庞大的市场，那个用户量只是唰的往上涨了。当时 UC 最大的对手是资历更老的 Opera 浏览器，用过的可以在弹幕里边扣一波圆周率虽然 Opera 浏览器拥有比 UC 更强的页面压缩技术，但是因为配置要求也更高，加载速度和体验不如 UC 而落了下风。时不利兮，骓不逝。能看准机会，搞定技术，超越对手，最终还是要靠人来推动的。UC 成功的背后恰恰隐藏着很多大佬级的人物。UC 的创始人叫做何小鹏名字是不是很熟没错，小鹏汽车的小鹏就是他本人。2004年，何小鹏辞职创业，先做了一款邮箱 UC Mail， 没有掀起什么大的水花，但是引起了前首富网易丁磊的关注。很快何小鹏就开始搞浏览器，这波创业非常顺利，唯一美中不足呢，就是没法盈利。每天眼一睁，几百人吃喝拉撒。面对手底下10几个员工他只能够借钱去发工资，吃喝拉撒，其中就包括向丁磊借了80万人民币，还顺便白嫖了网易的服务器资源。但是借钱并不是长久之计何小鹏就开始四处融资了。当何小鹏找到联想投资部的时候，融资并没有谈妥，但何小鹏成功忽悠到了另外一个大佬加入，他就是于永福你可能不认识他，但你应该知道爆款手游《三国志战略版》吧？这款游戏就是于永福主抓的项目之一。于永福的加入让 UC 的融资变得更加顺利了，先后引进了阿里、晨星资本、联创策源的投资。但更有价值的是 UC 还拿到了雷军200万人民币的投资，并且还让雷军当上了董事长。这里也有军儿的身影。翻历史我们发现雷军加入之前UC 的主要收入来自于和国内外运营商的合作，主要就是提供核心的技术服务，做定制化的浏览器产品。每合作成一个项目，怎么着也得有1000万量级的流水，也算是能挣不少钱了。雷军加入之后的第一个建议就是让 UC 别跟那些运营商玩了。虽然跟运营商跟 B 端的企业合作，短时间内能够赚到钱，但是公司想要做大做强，还是得做 C 端市场，做我们消费者市场。艰难抉择之下，何小鹏接受了雷军的建议，砍掉了边缘业务，主推了 UC 浏览器。而能让 UC 迅速拿下庞大市场占有率的关键是于永福帮 UC 引进了另外一位市场营销人才朱顺炎。在他的策划下， UC 浏览器用类似于网站添加友情链接这种最基础的资源置换的方式，迅速站稳了脚跟。就在这个豪杰汇聚之时移动浏览器市场开始暗流涌动，因为智能机和3G 时代它要来了。其实 UC 在这个时代交替的早期应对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因为诺基亚旗下的一个基金也是 UC 的股东之一。早在2006年，诺基亚就提醒 UC 要重视安卓，要重视苹果，所以 UC 就很早就做了智能机版本的浏览器，只用了3年的时间就把用户量做到了9000万，每个月的浏览量做到了300亿。在全面普及了3G、4G 服务之后，浏览资费大幅度下降，手机性能也得到了提升，用户对于手机上网的需求也从省流量变成了高清大图，甚至他们要求手机端要比电脑端体验更好。而 UC 的新对手也开始悄悄发育了。我已经是天下无敌了。UC 由于成功的路径依赖，选择在智能机上继续延续低画质 Web 页面的设计。刚刚开始的时候流量还挺贵的，所以这个策略也还行得通，但到后面就有一点体验割裂了。从2012年开始 ，QQ 浏览器、百度浏览器依靠能够浏览原版的 Web 页面，体验也更好了，用户量也上来了。好在 UC 提前2年就开始研发新的架构，面对竞争对手的冲击，也算是稳住了脚跟。看到这里，可能有人会说了雪姬你又掐 UC 的饭了是不是？并不是的，因为 UC 的辉煌开局到此就结束了。2012年 UC 浏览器正式宣布了4大平台战略，上线了包括搜索、小说、视频、游戏、应用分发在内的多个分区和内容，导致 UC 浏览器变得越来越臃肿了。
其实 UC 这种改变也是不得不做的理由。随着塞班的慢性死亡，安卓 iOS 的崛起，智能机时代的信息传播和内容分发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首先，手机浏览器越来越不重要了，因为手机里面的 APP 越来越多，每个 APP 都可以看作是一个非常垂直的内容聚集地。与其在浏览器里边漫无目的的搜索，不如直接去装一个 APP 直接看。其次，手机浏览器市场竞争变得空前巨大，不仅有 QQ 浏览器、百度浏览器这种背靠巨头、实力强劲的对手，还有技术力更强的谷歌浏览器以及苹果那边的 Safari 浏览器。好，这还没完呢，手机厂家们也想通了，开始在自己的手机里边预装自研的浏览器，绝大部分你还卸载不了，这就进一步压缩了 UC 这种独立的第三方浏览器的生存空间。所以面对如此复杂的竞争局面， UC 那边就只能够努力通过摆脱纯工具的定位来增加竞争力了。结果刚开始增加内容和功能，大事就发生了。2014年，阿里成功收购了 UC， 同一年特斯拉也开放了自己的电动汽车专利，这给何小鹏种下了造车的种子。3年之后，何小鹏离职，创立了小鹏汽车。在收购完 UC 之后，阿里就给 UC 浏览器指了一个新的方向，那就是发力自媒体内容。上升。2014年，阿里巴巴成功收购了 UC， 并且为 UC 浏览器指出了一个新的方向，那就是大力发展自媒体内容。那一年，由于微信公众号的兴起，自媒体就成了一个热门赛道，所有人都可以通过运营公众号做流量生意。而各大互联网公司也开始疯狂撒钱，争夺自媒体账号和内容。企鹅那边有企鹅号，字节有头条号，百度有百家号，而 UC 有个大鱼号。这些自媒体平台为了快速成熟、占领市场，通过各种流量补贴、收益补贴来吸引账号入驻，并且还诱惑他们，为了提高收益你们可以更新频率提高一下至于内容质量嘛，你懂的，不用那么高嘛。中国有14亿人口嘛，你再烂的文章也会有人给你点赞的呀。而这个阶段最有代表性的，那就是 UC 浏览器的大鱼号了。在那个时候 ，UC 诞生了知名的震惊体，说的就是 UC 浏览器上大量的内容都以各种震惊档、标题党的方式出现，来吸引用户点击。我们来举几个非常经典的例子，大家可以在弹幕评论区里边交流讨论哦。惊，它插进去一整页没拔出来，差点出人命。看到这样的标题，你是不是在想，哇，这样的内容在国内都可以看了吗？然后点进去发现是手机充电器忘了拔，导致家里失火了。再来一个，李晨爆料称范冰冰每天都要2次，而且每次时间都不短。脸红心跳点进去，然后你看到的是范冰冰她每天要敷2次面膜。再来一个，太可怕了，女子睡前在床上做了这件事，竟导致不孕不育。结果点进去被科普了一脸，睡觉之前不要玩手机，会影响身体健康的。可恶的标题党。虽然别的平台也有一些标题党，但网友看到类似情况依然会首先想到 UC 浏览器上的震惊体，于是标题党有了自己的组织 UC 震惊部。一旦再看到震惊体网友就会直接说去 UC 上班吧。按理说这种群众反馈对 UC 浏览器来说是弊大于利的，是可以叫停的。可是阿里收购后的很多年里面， UC 依旧稳居国内浏览器的前3名，一度把 QQ 浏览器按在地上摩擦。难道大家嘴上调侃 UC 是垃圾内容的搬运工，但实际上都很喜欢看？事实当然不是啦，真正让 UC 保持较高下载量的关键，就是 UC 的各种浏览器相关功能依旧领先多个版本。我们可以看一下它10年前都做了哪些功能：看图模式、阅读模式、无痕模式、嗅探资源、离线下载、UC 口令、内置网盘不限速。正常来讲，这些功能你正常去用的话都是非常好用的，但是如果你不正常拿它来使用的话，它也非常好用。2017年，全球最大的颜色网站 P 那个什么 Hub 在年度统计报告里边第一次出现了 UC 浏览器出手就是王炸呀！在之后的年里面 ，UC 的流量贡献虽然有所波动，但排名也是仅次于 Chrome、Safari 和三星等手机自带浏览器，连续多年能够排到第4和第5名。它作为一款浏览器，并没因为拓展子业务而放弃对于基础业务的升级改造，也就给了老司机们发挥主观能动性的空间。慢慢的UC 也就坐实了自己老司机神器的名号，也让自己的用户量超过了5亿。黄赌毒可不可取这条路走不长久的。从2017年开始，就不但有媒体报道 UC 涉黄，而针对 UC 的审查、违规行为曝光也越来越多。最终的结果就是，每当用户想要 UC 搞事情的时候，就会发现网页显示页面已经停止访问，这也就导致了 UC 在破那个什么 Hub 的网站统计里边占比越来越低。UC 面向海外用户的国际版也选择了执行同样严格的网站审查标准，就导致我人都已经去国外了，也没办法通过 UC 看到一些好看的内容，那么老司机们就逐渐抛弃它了。但是用户慢慢离开 UC 不仅是因为法理不容，还在于 UC 它越来越不像一个浏览器了。以前打开 UC 最多也就在首页看到几个标题党文章，一些擦边图片。但是现在呢，你打开 UC 就会发现，好像同时打开了番茄小说、今日头条、抖音、微信短剧小程序、微博热搜榜新闻 APP， 能堆的内容全都给你堆上了。但是用户可能只是想用一下搜索功能，或者打开一个网站而已。臃肿体积加上饱和的内容轰炸，很难让用户坚持用下去。而且随着中国网民审美水平的提高，逐渐对震惊体、文案标题党厌倦了。
UC 的市场占有率开始不断下滑，大家熟悉的真晶体也逐渐消失在了互联网上。但是 UC 那边呢，似乎并没有意识到这一点，而且最近几年他们的宣传方向也变了，快要变成了大家都来 UC 一起玩，举办了很多活动，比如说给心目中的女神投票，搞了 UC 的浏览器属性不那么重要了，一个浏览器正在慢慢的变成一个社区 APP。有人说 UC 虎扑化了，离死亡也就不远了。然而，先提前说明啊，这期没有广告，叠个 buff。然而 UC 留了一手的。2016年的时候，他们推出了另外一款主打极致简洁的浏览器产品，叫做夸克。夸克早期的产品路线呢，就是 UC 早期起家的方向，小体积、干净页面、纯粹的浏览器工具。其实啊，推出夸克也是一个非常聪明的决定，不仅能够表达团队初心不改，还能够承接那些因为嫌弃过于臃肿而抛弃 UC 的用户。然后阿里内部就有了2个浏览器并存的局面，一个 UC 震惊部，一个夸克 AI 部。数据表现上呢，就是一个要死不活，一个用户量屡破新高。而且啊，夸克也是赶上了好时候，既有比较好的 AI 技术加持，提高了产品的智能化体验，又在之前打中了教培风口，俘获了一帮热爱学习的祖国花朵啊！只可惜就是它里面的收费点有点太多了，动不动就要收费。总之啊，互联网产品呢很难有常青树出现，而 UC 已经走过了20个年头，能活下来真的是值得敬佩了。至于能不能找到第二春，尽人事听天命吧。强仔啊，我还是不希望看到什么震惊 UC 没了这样的标题的。好了，这期视频希望对你理解消失的震惊体和 UC 浏览器有所帮助。如果你想说的，欢迎在评论弹幕区里边一起交流讨论哦。我们下期片再见。